说起最近大事的娱乐圈小生，非邓伦莫属了。前阵子刚刚结束的《1001夜》广受好评，最近和杨紫的《香蜜沉沉烬如霜》也是火得不要不要的。感觉每部戏里的女明星和邓伦组 CP 都是大一脸啊，好养眼的。除了正在热播的剧，他又将出一部新剧。演艺事业逐步上升的邓伦，最近又有一部民国戏《海棠金与胭脂扣》即将开拍。电视剧的故事背景是在民国时代，剧情主要讲述的是男女主角之间的爱情。新戏中邓伦的造型很是俊俏，邓伦一直给人的感觉就是自带酥点，暖帅暖帅的。而这部剧中的女主角的扮演者是李一桐，对于她大家可能印象最深刻的就是《半妖倾城》和正在热播的《媚者无疆》了，她在里面美得不可方物。而这部剧里面的李一桐虽然没有那么仙的造型，但是民国中的她更显一分清纯，剧中两个人的互动也是满屏的爱心爆出来，看剧照也觉得两个人很搭配。这部剧的剧照一出来，很多网友表示这一次的 CP 很养眼，虽然这一次和邓伦搭档的女主李一桐的名气没香蜜中的杨紫高，但是颜值却是不输哦。